好了，同学们啊，我没有挎着瑞恩老师的手啊，那个是他的手，好不好？现在还有没有同学对于这个认定想不明白的？刚才我看有同学在这个课间评论区提到了一个问题，我一定要帮你搞明白，好吧？我们再看一下啊，我再给你举举例子。有些同学说这个存货相关的这个存在认定上面是零，为什么我不去证实它的存在认定呢？我们一起思考一下啊，有一个情况，财务报表。它列示的存货是零万，我们总结一下，针对于这个零万啊，现在是存货对吧？它是一个资产负债表的报表项目，你先告诉我它有哪六项认定好不好？我们一起理清一下思路啊，特别是前面比较混的同学，它有哪六项认定？第一个。有存在认定，就真实的问题，这不叫发生，利润表那才叫发生呢，有存在认定。对吧？第二个呢，准的那个字，它叫什么呀？叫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对吗？第三个涉及到什么问题？全的问题吧，完整性认定。跟着我思路走啊，千万别掉队，特别是没有搞清的同学。第四个叫什么认定？叫分类认定。存在串户的问题，是不是？第五个叫什么认定啊？叫猎豹认定。最后一个叫什么认定？叫权利和义务认定。好，现在我们的认定都已经找全了啊。你作为一个注册会师，你看到被审计单位给你的一份财务报表，上面写的没有存货，对吗？那我问你啊，首先第一个存在认定，你要不要去证实？你告诉我，针对于如果说我们的被审计单位他所在财务报表上反映出来存货是零万，存在认定，我要不要去做工作？要不要？回答我，存在认定要不要做工作？不用，为啥不用啊？他告诉你这上啥也没有，你说我空空如也。这个家徒四壁，啥也都没有。你说你证明相关的存在认定，它什么东西都没有，你证明什么存在认定呢？不需要证明啊，好理解吗？你不要说这个东西啊，它是真实存在的，但是没有反映在我们的财务报表上，所以它存在认定有错吧？不是啊，那个说的是它不全的问题，完整性认定。第二个叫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我问你啊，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要不要做工作？告诉我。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需不需要做工作？涉不涉及到金额的问题啊？用不用？也不用啊，它啥东西都没有啊。你为什么要对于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做工作？它告诉你啥也没有，而且附注里面也告诉你了，它不是说提完跌价提到的零啊，你附注里面也写了，我仓库里面啥也没有，我就告诉你我没存货这个玩意儿。当然，有些同学说，如果我的这个原值是一百万，对不对？然后涉及到了跌价，我提了一百万，最后导致账面是零，那可能需要对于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做工作。所以这个地方还要严谨一些。附注里面啊，告诉你附注里面原值也都是零，就啥也没有啊。那你重点关注什么呀？重点关注是不是完整的？其实你有存货，你没告诉我你的。财务报表以及相关的附注披露的不全，对吗？所以重点你要针对于这个完整性认定做工作，好理解了吗？好理解了不？那涉及到分类、猎豹和权利和义务，那就做相应的一个核查就可以了。啊，其实最主要的，你要把存在就是真实、准确跟完整这三个搞明白了，那后面内容也很好理解。权利和义务认定，我再多说一句啊，权利和义务认定，如果我啥也没有。你去分析它的定义啊，我要去看相关列示的资产负债所有者权益是否归属于我，存在这个权利和义务认定吗？权利和义务认定也没有啊，猎豹认定这个会有，你要看它是否清晰，对吗？分类认定也可能会有，它要跟固定资产串户了，那也可能涉及到分类认定。但是我说了啊，分类认定它只能是利润表内部的报表项目，虽然你要真的去核查是不是我们的固定资产跟存货之间串户了，但是啊，写的时候它没有分类这个认定，听明白了不？OK 了吗？有同学说存在是不是写了，但实际上没有才是错报？对，如果说存货我写了一百万。我到仓库里一看，啥也没有。那你这一百万是虚构的，不存在，
你的财务报表的存在认定有错报，非常好啊，终于懂了，太好了。如果还有不懂的啊，咱们之后通过学习慢慢的再讲解，再不懂不行，微博问我，好吧，我再给你们单独的讲一讲，好吗？这个就是关于认定啊，这个内容为什么讲那么细，对吧？上一次我用了中间休息了5分钟，单独给你们列了一节课。今天我用了一整节课去给你们讲相关的一个认定，就是因为这东西难啊，不好理解。我希望从根源上，从第一轮就解决你这个问题，这样后面你再去听大神的第二轮的时候，就会特别的舒服啊。接下来我们去讲第四节，叫做审计的基本要求。前面我们经常会提到说，对于被审计单位的管理层，我们有相应的要求。什么执行审计工作的前提，理解并认可自己的三项责任，什么编制职责、内控职责、工作条件职责。那对注会没有要求吗？审计准则对于注会肯定是有要求的。我们来学习第四节，叫做审计的基本要求。我们先从宏观上啊，给大家解释解释什么叫做审计的基本要求。审计基本要求一共有4项，第一项叫做遵守审计准则。审计准则是谁的圣经？大家告诉我，审计准则是注会的圣经啊。CPA 需要遵守的那叫审计准则，一定不能忘。那会计准则是谁的圣经啊？那是被审计单位管理层，比如说他财务总监，对吧？他来编制财务报表，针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他的圣经是什么呀？是会计准则啊。编报表看会计准则，审报表看审计准则。那准则要求注册会是应当遵守审计准则。我问问大家，遵守审计准则这件事情，你自己感觉一下，它容不容易做到？就我们的审计要求什么？注册会是遵守审计准则这件事情好不好做到？其实是比较好做到的。怎么去理解啊？就有法可依，有法必依。审计准则就摆在那儿，针对于银行还有我们的应收账款，我们应当实时函证，除非符合豁免的条件。这个我们第三节去讲。对吧？如果存货对于被审计单位的财务报表是重要的，那我们应当实时监盘，准则有要求的从其要求就行了。你照本宣科还不会吗？所以其实遵守审计准则是比较容易完成的一个要求。那假设啊，我们以100人为基础，你看我给你画个图，这个图是挺有用的。我们假设有100个注会啊，这100个注会都能够做到遵守审计准则，因为它好做到，对吗？那除了你有法可依、有法必依之外，这是有准则的，对吧？有具体的明文规定的。那除此之外呢，还要求注册会师在执行审计业务的过程当中要遵守我们的职业道德。职业道德一共有6项内容，这6项内容不好意思啊，要求大家必须得进行备记。我先给你口述一下，你别着急。这6项基本内容都有哪些呢？首先第一个叫专业事儿能力和勤勉尽责，第二个呢叫保密。第三个叫诚信，第四个叫良好的职业行为，第五个叫独立性，第六个叫客观公正。有同学说，老师你怎么背的？你是不是熟悉背下来的？不是啊，我有技巧。这个地方后面我去给大家介绍这个技巧，叫做专、胜、客。职业道德的6项基本要求，其实就是围绕着要求注册会师你必须做到专业、具有胜任能力以及客观所展开的。那么第三个叫做保持职业怀疑。什么叫做保持职业怀疑啊？就是在我们的审计过程当中啊，你可能会发现一些蛛丝马迹。这个地方我给你举一个例子，你听我讲讲故事，好吧？这个故事是什么故事啊？这个故事是厂区烟头的故事。什么叫厂区的烟头？你先记一下，我给你讲一讲，叫工厂的烟头啊。刚才咱们刚学完认定。你们的头脑肯定非常的火热，那我们放松一下，我给你讲一个我在审计实务里面保持职业怀疑的一个举例。之前我在审计一家化工类型的制造产业，就是这个企业是从事化工产品制造的。然后呢，针对于这个企业，我做了一项相关的分析，我要分析什么？分析它产品的毛利率。我们执行一项审计程序，叫什么程序？叫分析程序，分析一下这家企业它的产品具体的毛利率合理还是不合理？怎么分析呢？比如说在具体的工作当中，我们拿这个产品的毛利率和同行业可比公司相同产品的毛利率进行一个对比，对比之后我们发现了一个问题，说这家化工生产企业它产品的毛利率啊特别高，它是高于同行业可比公司产品的。那在这种情况下，我问问大家，有哪2个维度可能存在问题？如果一家企业它的毛利率比较高的话，那是哪2个内容可能会影响到毛利率？首先第一个
叫收入，对吧？那结合到具体产品，应该是单价的问题。第二个呢，就是它成本的问题。收入我们执行了相关的工作啊，它确实是可比的，它的这个单价和其他同行业同样的产品单价上没有特别大的差异。那问题出在哪？问题就出在成本。成本是由什么组成的？这个你们学财管的时候做成本的分析，你应该知道是料、工、费三块，分别是直接材料、直接人工和制造费用。直接材料跟直接人工也没什么特别大问题，主要问题出在哪儿啊？我发现主要问题出在制造费用上，它的这个制造费用啊特别低，哪里低呢？它这个制造费用里面的这个能耗特别低，因为你知道化工企业它在去生产制造的过程当中需要大量的用水跟用电，而它的这个用水用电啊，这个制造费用它会比同行业低很多，最终导致了它的毛利率比同行业要高。那么我们去询问了一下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为什么你在制作相同的产品的时候，你的这个单位损耗涉及到能源的问题这么低呢？他给我的一个解释是涉及到。我们有先进的生产工艺，因此呢，我们对于能耗的需求比较低。那我问问大家，这是不是一个合理的解释？如果他给我一个解释，就是说我的生产工艺比较强，对吧？我有先进的技术，因此呢，我的水电能耗比较低。看起来这个其实是挺合理的一个解释啊，就是工艺高超。最后导致了什么？导致了我能耗低。这是一个在实务过程当中非常合理的解释，但是有一天啊，有一天我搞了一个通宵，对吧？整个的我们的项目组都在加班，然后早上起来的时候，我没事，我想出去透透气，我就在他们那个工厂里面去遛弯儿。遛弯儿的时候，我发现了一个迹象，这里面提到了什么？就是保持职业怀疑了。我发现了一个什么迹象？我发现他们的工厂的厂区，在犄角旮旯和垃圾桶里面有什么？有烟头。但这个地方就给我一个提醒了，哎，我觉得这件事情很反常，我保持了我的职业警惕。为什么这件事情反常？因为针对于这家被审计单位，他是每天早上和每天下班是有固定的清洁人员给他做打扫的。这一天早上起来，我起得特别早，我来的时候那个清洁人员还没有来。原则上讲，昨天晚上下班的时候他已经打扫过厂区了，垃圾桶里面和犄角旮旯都没有烟头了。为什么早上起来我趁着？相关的清洁人员没来的时候，我发现了相关的烟头。你能知道出现了一种什么现象吗？为什么？有同学说闹鬼了，是闹鬼了吗？有贼，福尔摩斯？为什么呀？你能想到这个问题吗？他在晚上开工了啊。他在晚上也进行了相关的生产制造的工序，这个时候马上啊，就跟柯南一样，对吧？歘，一个闪电从我脑子里面劈过来，我想到，有可能他的这个解释有问题。为什么？这个就需要结合什么实务经验了。后面我们去讲风险评估的时候，你要了解被审计单位及其环境。针对于这个工厂来说啊，它跟咱们的老百姓不一样。咱们老百姓使用电，那叫什么计价？那叫梯度计价，对吧？正常情况下，我用多少度以内是多少钱一度，然后我超过了这个标准是多少钱一度。工业上除了梯度计价之外，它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行业规则，叫做分时计价。我看有同学已经说出来了，他晚上的电费比白天的要低很多，而且是成倍的低。比如说，白天的时候是2块钱一度，举个例子啊，这是工业用电。那到夜里呢，可能是2毛钱一度。最后我怀疑什么？我怀疑他当初给我解释的这个工艺高超，这个解释可能是个错误的解释。当然，这个错误的解释既有可能他骗我，对吧？他刻意的、主观的骗我，他想掩盖这个晚上开工的事实。另外一种可能呢，是他不知道具体的情况，他就那么随便一说，对吧？但是我通过对于厂区烟头的这样的发现的这种迹象，能够反映出什么？它对于毛利率极高的解释可能不合理。OK 了吗？这个就是实务过程当中一个保持职业怀疑的好的方法。宋柏元同学提到了一个非常好的内容，说这个不是节约成本的一个好方法吗？非常好，你能想到这个问题其实是非常好的。为什么这里面构成错报或者是一个问题呢？
刚才我介绍了，它是一个什么企业？它是一个化工企业。咱凭常识想一想，化工企业，你作为一个安全监督生产的管理机构，你能允许它夜间开工吗？它是不能夜间开工的。你看，我们在审计过程当中啊，了解被审计单位及其环境。为什么化工企业不允许夜间开工？因为相关的环保的设施以及相关的安全生产的措施可能做不到位。在这种情况下，化工企业是不敢让它在晚上进行生产的，需要在白天进行生产。OK 了吗？所以这就是一个例子啊。我通过这个厂区的烟头发现了什么？毛利率极高里面涉及到的一些问题。那在整个的过程当中啊，你到底能不能做到保持职业怀疑呢？那可能就是更高的要求了。那么我们还是结合刚才那个模型那个例子哈，如果说能够遵守审计准则的有100人的话，那么真正能够做到职业道德的、遵守职业道德的能有多少人？比如说有80人，因为他提出了一个更高程度的要求。同时，刚才我举那例子，能发现工厂的烟头跟他的这个解释之间可能存在矛盾、可能存在冲突的，又能有多少人啊？比如说，这80人里面，可能只有60人啊，能够发现这个厂区的烟头，发现这个蛛丝马迹，时刻的保持职业怀疑。那最后，对吧？最后你要去合理的运用职业判断。什么叫利用职业判断？我不是发现了这个问题吗？那我后面就要去做相应的调整，审计计划的调整。到底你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你是骗我，还是呢是无意的，对吧？本身你也不知道，你只是随便给我一个解释，这只是一个错误。那可能最终能够做出合理职业判断、下一个结论的，能有多少人啊？只有40个人。而我问问大家，审计之所以它叫基本的要求，我们是可以选择性的符合这4项基本要求，还是必须同时符合这4项基本要求？是不是我们必须同时满足啊？所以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真正的只有这40人能够从事相关的审计业务，它是符合审计的基本要求的。那通过这个模型，对吧？它有点像一个什么？有点像一个倒金字塔。这个模型其实挺有用的啊，这特别是去年的同学，如果你学过，你就知道后面我们会去分析啊，哪一个基本要求会影响哪一个基本要求，这个倒金字塔模型就能用上了。它体现了几个维度啊，首先第一个，从上到下是越来越难的，这是第一个结论，对吧？遵守审计准则最好办啊，遵守。职业道德可能相对来说困难一些，保持职业怀疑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到，而合理运用职业判断，那是我们注册会计师皇冠顶上的那颗明珠啊。一个会计师到底专业不专业，老道不老道，核心看他的职业判断，所以越往下越难。同时呢，下上面的这些要求也会对于下面的这些要求提供一些基础。啊，后面我们再去慢慢讲，这就从宏观上给大家去讲解和理解一下什么叫做审计的4项基本要求。那么来看一下啊，一个一个我们从微观上来学习。第一个要求叫做遵守审计准则，这个概念其实很简单。审计准则是衡量我们注册会计师执行我们财务报表审计业务的权威性标准，它是我们的圣经啊。涵盖从接受业务委托到出具审计报告的整个过程，从初步业务活动到我们的审计计划、风险评估、风险应对、完成审计工作、出具审计报告，这里面都需要你遵守审计准则。注册会计师在职业过程当中，应当是一个应当性的标准，准则有规定的，必须要从其规定，好理解啊。第二个要求叫做遵守职业道德，这里面就涉及到6项内容，分别是。诚信，还有呢，独立性，第三个叫客观公正，第四个注意一下啊，它是专业胜任能力和勤勉尽责。考试的时候一个字都不能差啊，专业胜任能力和勤勉尽责，这俩加一块算一个。第5个是什么？是保密。第6个呢，叫良好的职业行为。怎么去记呢？这个地方给你一个审计的大逻辑，跟我一起记啊。我特别喜欢给大家介绍一些审计的大逻辑，把这个逻辑介绍之后，不仅仅单单能记住这一个知识点，对于后续的知识点都有帮助。这个审计大逻辑是什么呀？就叫做专家。我们在后面的章节会学习利用专家的工作，而本身注册会计师他自己也是会计跟审计领域方面的专家。那无论针对于注册会计师也好，还是其他领域的专家也好，其实我们都有相应的一个要求。
这要求可以总结成三个字，叫做专胜客。那么，我们职业道德的守则里面的基本原则，其实也是围绕着专胜客来展开的。那这六项里面，我们一起来归归类，好吧？我不直接给你答案，我们一起来分析分析。涉及到专业性的内容，这六项里面哪一个最贴切呢？首先，第一个最明显的，人提到了专业胜任能力，对吧？专业胜任能力跟勤勉尽责。还有什么？还有什么？还有一个保密啊！有些同学不理解，为什么保密跟专业性相关呢？首先从两点上给你解释。第一点，在实务过程当中，无论是你去审计这些涉及国家秘密的企业，还是涉及到一些军事秘密的企业，你都要做一个培训，叫做保密性培训。不是说所有人都会做保密的啊，你要知道哪些信息需要保密，我们应该在实务过程当中如何进行保密，这保密培训其实体现了一部分专业性。另外呢，针对于这个具体的保密，你要做到什么？专业的保密啊，一定体现了你的专业程度。所以这两个其实是跟专业性密切相关的。OK 啦，我们把这个划掉。涉及到了专业胜任能力和勤勉尽责以及保密。胜我们先不看啊，我们先说客观性，这个最好理解，对吗？这个一二三跟六哪些跟客观性最相关啊？首先第一个啊，客观公正不用多说了，对吗？什么叫做客观公正啊？就是我在做事情、做审计工作、做判断的时候，能够做到不偏不倚，这个叫做客观公正，好理解吗？那除了客观公正之外，还有哪个内容跟客观相关？那不独立性吗？我不能收受被审计单位的礼品，我不要审计我父亲的公司，这不都体现了我跟被审计单位之间要独立吗？注册会计师是一个独立的第三方的专业的机构，所以我必须要保证独立性。这两个内容会影响到专家的一个客观性。那还剩下两个，对吧？一个是独立性，另外一个是客观公正，划掉。还剩下一什么呀？剩下一诚信跟良好的一个职业行为。为什么要把它归到胜任能力里面去啊？这个地方你们品一品啊。一个是诚信，一个叫良好的职业行为。诚信好理解吗？我可以做一时的好人，但我很难做到一世的好人。审计准则要求我们在执行审计业务的过程当中，我要做一个诚实守信的好人。那这是一个什么？偏主观的内容。什么叫偏主观的内容？就是我一时半会儿可以能改的，短期内能发生变化的。比如我今天诚信，明天我开始骗人，可不可以啊？可以。但是对于专业性而言，你考过注会，你就是具备专业能力。那在短期内其实无法改变，这个偏客观。客观性也不用多说了，对吧？这个独立性啊，我不是我跟我父亲一辈子那都是父子关系啊，我们就这个独立性是长期内、短期内无法发生变化的，它是一个长期的关系。而胜任能力其实更多的体现了一个专家他在客观行为上的一些变化，一个是诚信，另外呢就是良好的职业行为了呗。二轮的时候，大神会给你讲，对吧？在国外的具体的准则里面，还会对于注册会计师，你比如说在审计期间不能够宿醉。不能够喝酒啊！比如在我们的实务过程当中里，您别穿着拖鞋到被审计单位去上班，你要有得体的穿着，要有良好的职业行为。所以，诚信跟良好的职业行为啊，这两个内容相对来说偏主观，主要跟专家的主观内容相关啊。所以我们把它归结为胜任能力。当然，这个归结叫"专胜客"这仨字是老师给你总结的，是我给你总结的审计的大逻辑。它不是准则的要求啊，我是为了让你好记，一共有六项。那我们来一起背记一下，涉及到专业的问题，叫专业胜任能力和勤勉尽责，以及你要做到专业的保密。胜任能力偏主观啊，一个是诚信，另外一个是良好的职业行为。客观这两个内容，一个叫做客观公正，另外一个叫做独立性。OK 了吗？记住了吧？好记不好记？好记。那接下来啊，我给你们说一个细节点。有没有同学能够很好的区分出来什么叫做客观公正，什么叫做独立性？就客观公正这件事情跟独立性这件事情两者之间的区别到底在哪儿？它区别在哪儿啊？我给你们举一个成语，我们一起做一下拆文解字，好不好？有一个词叫什么"大义灭亲"啊？我们把这个词拆一拆，
这个大义，我问你啊，它体现了客观公正还是独立性的问题？你看，大义叫做什么？不偏不倚，对吗？我在做判断的时候，在做裁决的时候，包青天，对吧？我不偏不倚，这叫大义。他说的其实是客观公正，没错吧？而后面两个字叫灭亲，这个最好理解了。我跟我父亲，我在判案子的时候，我把我父亲判入刑了，这下灭了我的亲戚，是不是啊？那是什么？这个体现的是独立性的问题。这个词讲的是什么含义啊？在我不具备独立性的前提之下，你看我面对的是我的亲戚，我审计的是我父亲的公司，在不具备独立性的前提下，我还要做到客观公正，这是一个要求还是一个苛求啊？这明显是一个苛求，对吗？它是一种美德啊，它不容易做到。在这个灭亲面前，你能做到大义吗？它之所以被歌颂啊，之所以是一个成语，就是因为它不容易做到，它是一种苛求。但咱们的审计准则，它不是惨无人道的。审计准则对于注册会计师来讲是有要求，但不苛求。这意味着这两者之间，你告诉我，客观公正和独立性，谁是谁的基础？是客观公正是独立性的基础，客观公正会影响独立性，还是反过来，独立性是客观公正的基础，独立性会影响客观公正？非常好，有些同学都已经明白了，是不是得先独立啊？叫先独立，然后呢，后客观公正嘛。没错吧？所以考试的时候，如果问你，如果我保持了独立性，有利于促进注册会计师客观公正，这个说法就是正确的，反过来就不对。如果我注册会计师保持了客观公正，有助于增强注册会计师的独立性，这就是错的，OK 吗？所以针对于这个客观里面涉及到两个概念，一个是客观公正，一个是独立性，它们两者之间的一个关系，独立性是客观公正的基础。这是我们介绍的一个谁是谁基础的问题，后面还会涉及到大量的此类这种问题。我们来看看啊，第三个叫做保持职业怀疑，就捡烟头那故事，对吗？它的含义是指什么？职业怀疑是指注册会计师执行审计业务的一种态度。好了，又来了，这个地方又得给大家介绍一个审计的大逻辑，一起记啊，这都是干货。这个审计大逻辑是什么？就是我们在审计的过程当中，咱们不是说了吗？两个小人面对面，一个是注册会计师，另外一个是被审计单位的管理层。他们两者之间既要合作，而且呢又是一层对立的关系，那么就涉及到态度的问题。注册会计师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他是认为被审计单位管理层是诚信的还是不诚信的？也就是说，他到底是去做有罪推定还是无罪推定啊？告诉我，他是认为被审计单位管理层这份财务报表上来肯定都是错的，我来去审计，还是说我认为你是对的，然后我去进行审计啊？你看，有同学说有罪推定，有同学说无罪推定。我给你换一个例子，你就很好的能够明白了。比如说，注册会计师他是老师啊。前面我举过这个例子，对吗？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他编制的那个财务报表是一份作业，那他就是学生。老师在评价学生的作业的时候，他是要假定学生是冲着100分去的，还是冲着0分去的？说白了，就是被审计单位编制这份财务报表的时候，他是冲着全对去编的，还是冲着全错去编的？很明显是冲着全对去编的嘛，是不是？我们的学生一定是要做什么？做无罪的推定。这个地方是冲着0分啊，这个地方是冲着100分。我们要做的是无罪推定，我们要认为被审计单位管理层假定他是诚信的，在此基础之上，我们时刻的保持警惕，这样审计才有意义。如果你认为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不诚信，他编制的这份财务报表以及附注，他是冲着错误去的，
那你还有必要执行审计这样工作吗？就没有必要了。如果学生是奔着零分去的啊，咱就不需要进行批改了，那这个卷子审起来就没有任何的意义了，OK 了吗？所以我们的在注册会计师在审计过程当中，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的态度，重点记一下，叫做"人之初，性本善"。同时呢，还要保持时刻的警惕。这样这个逻辑才是通顺的。而人之初，性本善意味着什么？我们做的是无罪推定。我们认为被审计单位管理层想好好的编制他这份财务报表，叫做无罪推定，它是诚信的。但是同时呢，我们需要第三章审计的基本要求，要保持职业怀疑。OK 了吗？这有什么用啊？我给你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你知道了这个态度，后面有一些知识点你就很好理解。如果说我们在承接审计业务的时候，我们就发现啊，被审计单位它的管理层诚信存在重大的疑虑，我问你啊，这件事情这个审计业务我能接还是不能接？告诉我，如果人之初性本善就无罪推定这件事情成立不了，这个审计业务我能接还是不能接？非常好，不能接，对吗？那我一开始的时候，我认为它是诚信的，但是后续在执行审计工作的过程当中，我看到了这个烟头的问题，我发现他当初骗我，那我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诚信存在重大疑虑，这个时候我的审计工作还能不能往下进行？如果说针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我在执行审计工作的时候，我发现他不诚信，这个官方术语叫做"注册会计师"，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的诚信存在重大疑虑。我问你，审计工作还要不要往下开展？这个就不要往下开展了，因为如果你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他的诚信存在重大疑虑的话，你要先解决这个疑虑，在此基础之上具备了这个条件，工作才能继续往下开展。为什么？我就是给你举一个最简单的道理，在审计的过程当中啊，我们需要被审计单位提供一些材料，对吧？涉及到一些什么内部的信息，还涉及到一些外部的信息。如果我认为他是不诚信的，我对于他的诚信存在重大疑虑，没有这个态度，没有这个基础了，那他给我提供的任何审计证据我都不能用，是不是这道理？我只有假定他是诚信的，同时呢，时刻的保持警惕，我去验证啊。首先我相信你，对吧？但是呢，我在相信的基础上，我要去验证相关的真实性、可靠性。那在这种情况下，审计工作才能正常的开展。所以记住啊，我们在审计过程当中，整个的态度是人之初，性本善，同时呢，保持时刻的警惕。那针对于职业怀疑，它的内涵是什么呢？说要秉持质疑的一个理念，你先假定它是诚信的，这样的话，你才能秉持质疑的一个理念。如果你压根儿就觉得它不诚信，你都不用质疑了，对吧？你给我的反正都是假的。那我们的职业怀疑与我们的职业道德基本原则的关系，这个地方又强调关系的问题了。我们的职业怀疑是第几层啊？保持职业怀疑是第三层，对吧？这60人的问题。职业道德基本原则呢？那是第二层，有80个人都能做到的。那个倒金字塔模型还记得吗？你看啊，我给你画一下，从100人到80人。再到60人，最后到什么？到这个40人，说的是我们的遵守我们的职业道德和保持职业怀疑，他们两者之间的关系。首先，第一个告诉你相互关联，对吧？他俩挨着啊，相互关联，这是废话。但是底下这有一句话非常重要，他们的关系是什么呢？保持独立性可以增强注册会计师在审计中保持客观公正和职业怀疑的能力。首先，我问问大家，保持独立性，这是第几层的要求？是不是第二层啊？这是一，这是二，这是三，这是四。保持独立性，这是第二层的要求。你保持好了独立性，对吧？我不收受被审计单位的礼品，我不审计我父亲的一个公司，可以促进我客观公正。这个本身也是第二层的，具体原因我跟你说了，叫大义灭亲，对吧？还可以怎么样？促进我们去保持职业怀疑。这个从文面上也很好理解。这就是人之常情嘛！我只有不收受被审计单位的礼品，我才能够更好的去质疑你；我只有不审计我父亲的公司，我才能够更好的质疑相关的线索。那如果我收受了礼品，如果我
本身审计的是我父亲的公司，那在这种情况下，我就不会保持职业怀疑了。那这个里面符合这个模型的一个什么样的逻辑呢？是不是第二层影响第三层啊？你看啊，第二层是第三层的基础。发现了吗？第二层要保持独立性，我要遵守相关的职业道德，其中有一项六分之一，对吧？我要保持独立性，它可以促进我第三层的保持职业怀疑。有同学总结的非常好，就层层递进，对吧？是不是这道理啊？这就是这个模型应用的一个好处。如果你实在是到考试的时候你分辨不出来了，你好像觉得从语义上或者从人之常情我不太好理解独立性到底对于职业怀疑能力能不能促进，那你怎么办？可以用这个模型啊。独立性这个是第二层的内容，而职业怀疑呢，保持职业怀疑那是第三层次的要求，第二层次是第三层次的基础。 OK 啦。第二个说，对于引起疑虑的情形要保持警觉，比如厂区的烟头，对吧？应当运用职业怀疑的情形包括，首先第一个叫相互矛盾的审计证据，这里面举一个例子，比如说针对收入啊，被审计单位的财务报表列示的金额是100万，那我获取相关的审计证据呗，合同上展示的，哎，是100万，但是发票上展示的是多少万啊？是80万，这是不是相互矛盾的审计证据啊？那在这种情况下，我要保持时刻职业怀疑，我要质疑啊，相互矛盾的审计证据，我要去调查，做进一步的审计工作，你不能忽视这个问题。第二个呢，对于引起文件记录，对于询问答复可靠性产生怀疑的信息，啥意思啊？比如说这份文件啊，是一个函证啊，上面的章是什么？是萝卜章，我一闻我就闻出来了，那上头都有萝卜味儿，这叫对于文件记录的可靠性是不是产生怀疑了？另外，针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做出的一些问询的答复，对不对？我说你这个毛利率为什么这么高？制造费用为什么这么低呀？他说我的工艺非常的先进，但是答的时候含糊其辞，说着说着就请我去喝酒了。那在这种情况下，你是不是对于他的询问的答复也会产生疑虑啊？就认为这东西好像不太可靠，但是你要去解决啊，你要保持职业怀疑，这些都叫什么？都叫蛛丝马迹。第三个，表明可能存在舞弊的一些情况。这也不用多说了，对吧？含糊其辞，支支吾吾，而且呢，文不对题，很多情况下他自己的这个理论难以自圆其说，这都是舞弊的一些迹象。第四个，说表明需要去实施除了审计准则规定之外的其他审计证据的一些情形。这个我给你举个例子，咱们的第一条要求叫做遵守审计准则，叫有法可依，有法必依。但审计准则不是万能的，它不会规定所有的情况。那如果有一些情况啊，比较特殊，注册会计师认为里面呢问题比较重大，那这个时候可能去需要实施一些额外的审计程序，比如我给你举个例子，叫做延伸检查。什么叫做延伸检查？最典型的一种延伸检查就是走访。我去到被审计单位的供应商，或者去到被审计单位的客户，他的现场，去到他们那个企业去走访，比如说去询问啊，然后去看看他们的仓库啊，去看看他们的生产经营情况啊，以证实相关交易的真实性。这个就是除审计准则之外的很非常典型的其他的审计程序。而我们说的蛛丝马迹是什么？表明需要实施这种程序的一些情形。所以这个大家听听故事就可以了，时刻保持警惕，重点抓住什么？蛛丝马迹不要放过啊。同时呢，保持职业怀疑要求我们审慎评价审计证据。如果两个证据相矛盾了，我问问你啊，如果说我们的合同和发票两者之间存在矛盾，他们两个列示的金额不一样，合同说是100万，发票说是80万，这里面有几个证据有错误？这里面几个证据是不可靠的，是不是至少有一个呀？你说难道这个发票是错的，这个合同就一定是对的吗？不一定啊，这两个有可能都是错的。这叫两虎相争，必有一伤，就至少有一个证据是有问题的。而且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两个证据都有问题。第二个说，注册会计师在我们的审计成本和信息的可靠性之间可以进行权衡。咱们的审计成本啊，指的是效率。
而信息的可靠性说的是什么？说的是效果。注册会计师在审计的过程当中，确实可以针对于效果和效率进行权衡，但是如何进行权衡呢？看第三点，说审计中的困难啊、时间或者成本等事项，不能够作为省略、不可替代的审计程序，或者满足于说服力不足审计证据的一个理由。这个地方给我记一句口诀，叫“山高路远不兼盘，管理层阻挠不函证”，什么意思呢？什么叫“山高路远不兼盘”啊？有一些被审计单位的仓库啊，不是放在平原的，它可能放在高山上，或者放在境外，对吧？它很难去，这叫“山高路远”。但是咱们的审计准则要求我们什么？兼盘是一项不可替代的审计程序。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能因为“山高路远”而不惧兼盘吗？我们能因为审计效率的问题而牺牲效果吗？不行啊！同样的道理，如果管理层主观的去阻挠你，说山高路远不兼盘，管理层阻挠不函证，可不可以啊？函证，我们第三章去讲啊。函证这件事情在实务过程当中也挺困难的。你想，针对于客户，对吧？他钱他都不愿意还你，他愿意接受你的函证吗？这个可能需要我们的注册会计师也好，还是被审计单位也好，付出大量的这个成本。在这种情况下，我能够为了追求审计的效率去牺牲效果吗？这程序我不做了，行不行？不行啊！如果是不可替代的审计程序，我们不能因为效率而牺牲效果。同时，有一些审计证据，它的说服力不足，它不构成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那你要去做什么？做进一步的工作啊，相关的信息不可靠，那没办法，你只能更加的努力去实施相关的审计程序，这体现了你保持职业怀疑的一个方面。同时，最后一项重点看这个，叫客观的去评价管理层跟治理层。有些同学说，老师，这个态度，审计大逻辑刚讲完这个态度有什么用呢？你看看这个知识点。说我们不应依赖以往对于管理层、治理层诚信形成的一个判断，即使认为管理层跟治理层是正直诚实的，也不能去降低保持我们职业怀疑的要求。这就强调了啊，我们在审计的整个过程当中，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是诚信的这件事情是什么？是有要求的啊，你不能有重大的疑虑，在此基础之上，你时刻的保持警惕。如果你明明知道他就是骗我，那你无论提供的所有的这些信息，包括你的财务报表及附注，或者你给我提供相关的这些内部的审计证据，我都用不了啊，用不了的话，审计工作就没法进行。所以，如果是承接业务之前，你对于被审计单位管理层诚信有重大疑虑的话，那相关业务您就别接。如果是承接之后呢？如果承接之后，在执行审计过程当中发现了诚信的重大疑虑，你要先解决重大疑虑，然后再往下推进相关的审计工作。具体的作用啊，看看具体的作用。说保持职业怀疑是保证审计质量的一个关键要素，有助于注册会计师去运用职业判断。来了吧，又是倒金字塔的模型。遵守审计准则有100个人能做到，遵守职业道德有80个人能做到。保持职业怀疑有60个人能做到，合理的去运用职业判断就40个人能做到。那这句话什么意思啊？他说保持职业怀疑是保证审计质量的关键因素。重点看这个，叫有助于注册会计师恰当的去运用职业判断。保持职业怀疑第几层？是不是第三层啊？而合理运用职业判断呢？是第四层。他想讲的概念就是。保持职业怀疑，第三层你做好了，有助于你做好第四层，是不是这道理啊？你只有能够发现这些蛛丝马迹，在审计的业务过程当中，你才好去做判断呀。有些蛛丝马迹你都发现不了，你怎么去合理运用职业判断？所以考试的时候，如果问你谁影响谁，谁是谁的基础，保持职业怀疑可以去影响合理的运用职业判断。那保持职业怀疑可以有效的提高我们审计程序设计跟执行的有效性，降低检查风险，对于防止。发现什么？防止我们的审计失败，发现相关的舞弊至关重要啊！OK 了吗？发现这个模型非常好用了吧？倒金字塔的模型。那具体的有哪些事项可能会促进或者是削弱我们保持职业怀疑呢？首先，第一个，针对于时间和工作的安排，如果你时间太紧了，
工作负荷太重，我10天内就要求你出审计报告，你出得来吗？你出不来啊！在这种情况下，我哪有时间去保持职业怀疑啊？我出报告都成难度，我还保持职业怀疑。所以，如果不合理的这种时间安排和工作负荷，会削弱我们的职业怀疑，会产生负面的影响。这个很好理解，对吧？你工作压力太大了，你就没有时刻保持职业怀疑的这个基础，我就没时间出去看这个工厂的烟头。第二个，说我们的会计师事务所它的业绩评价、薪酬和晋升的机制可能会促进上升的，或者是削弱下降的。在我们审计实务过程当中，对于职业怀疑的保持程度，这个主要看你的这个制度到底是不是以质量为导向。如果我们相关的业绩评价机制、晋升的机制，还有我们薪酬的机制，都是以业绩为导向的，以质量为导向的啊，先说以质量为导向的，这种情况会促进我们保持职业怀疑，这很好理解，对吗？你的 KPI 里最重要的是项目的质量，那我就在执行项目的时候主动的去保持职业怀疑。但如果你的 KPI 里面第一项是什么？是业绩，那它就会削弱你的职业怀疑。这个跟会计师事务所它自己的相关制度有关系。第三个，说我们的会计师事务所的相关人员是否能够保持职业怀疑，很大程度上取决于其胜任能力。专胜科的胜字，对吧？当然，这个胜任能力你可以说是专业胜任能力，也可以说什么，比如诚信、良好的职业行为，这些都叫什么？这些都叫胜任能力。但是这个是第几层呢？你告诉我，遵守我们的职业道德，这个是第几层呢？这是第二层的，对吗？你看又来了，他又强调了一遍。你看这模型好不好用啊？准则虽然没告诉你，但是我给你总结出来，好不好用？胜任能力说的是第二层的问题吧，而保持职业怀疑呢，说的是第三层的问题。你是否能够做到第三层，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的第二层，是不是这道理啊？这个模型是不是非常的好用？第一层是什么？第一层是遵守审计准则啊。最后一个皇冠上的明珠叫做合理运用职业判断，这个是第四层了。首先含义说，在我们的审计准则、财务报告编制基础和职业道德要求的框架下，这个给你讲了我们的合理运用职业判断，职业判断都涉及到哪些领域呢？审计准则，这个是审计领域的问题。财务报告的编制基础，这个是会计领域的问题，对吧？会计准则吗？还有呢，职业道德啊，涉及到道德方面，这些领域都会用到职业判断。那同时，第二个内容你也好理解了吧？说职业判断是注册会计师行业的精髓，为什么？因为它是倒金字塔的明珠啊。最后一层嘛，第四层叫合理运用职业判断，是我们注册会计师胜任能力的一个核心表现。刚才有同学说了，对吧？事务所好和不好，看什么？看这个事务所里面会计师的职业判断。会计师自身好不好，要看他的经验和他的职业判断。但是，至于职业判断，虽然它是我们皇冠上的明珠，但是你要带着链子去跳舞，什么意思呢？说如果有关的决策不被该业务的具体事实和情况所支持，或者缺乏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职业判断不是万能的，它不能作为注册会计师不恰当决策的一个理由。后面我们去讲啊，针对于职业判断，我们有一些考核的标准啊，你得符合这些标准，你的职业判断才是有用的。但本身如果你的职业判断跟事实相冲突，没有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做支撑，你不能拿职业判断当做万金油来使啊。具体的应用环节，这个地方咱们前面讲过了，包括了会计领域的、审计领域的跟职业道德方面的。具体的情形呢，是贯穿我们整个审计业务地图始终的。从我们的初步业务活动，一直到审计计划，到风险评估，到风险应对，再到完成审计工作，再到出具我们的审计报告，这里面都涉及到了什么？我们职业判断的一些情形。当然，横向的具体的维度有会计、审计、职业道德，而涉及到时间上面、逻辑上面的维度呢，有什么？有我们的整个的审计地图，各个环节都需要做职业判断。第三个，来我们看啊，叫提高职业判断质量的一个方式，
熟不熟？这个内容还用不用背啊？去年的有些同学是背的，但是我告诉大家，这个内容其实不需要背，你用我这个模型套一套好不好？第一层100人能够遵守我们的审计准则，第二层80人能够遵守我们的职业道德，第三层60人能够合理的保持职业怀疑，最后一层40人啊，能够合理的去运用职业判断。那怎么去提高这个呢？怎么去提高第四层啊？第一个，丰富的知识、经验和良好的专业技能。这第几层啊？专升科的专字吗？这不是遵守职业道德，这不第二层吗？第二个，独立、客观、公正，专升课里面的课字吧，这是不是也是第二层啊？第三个，保持适当的职业怀疑，这不第三层吗？而职业判断呢，本身是第四层。如何去提高职业判断的质量啊？就是做好第二层。还有第三层，具体的语义很好理解，但是我告诉你这个技巧就非常好用，对吧？考试的时候再说谁影响谁，记住了上面的影响下面的，是不是？从语义上讲啊，这个其实不用多说，对吧？丰富的知识、良好的经验，我专业，那我肯定更容易做好职业判断。我独立、客观、公正，我保证我的客观性，同时我做到不偏不倚，那是不是很好，能提高我职业判断？也是，对吧？同时呢，保持适当的这种职业怀疑，我时刻注意这些蛛丝马迹，我能不能提高我的职业判断质量？太能了，对吧？从语义的解释讲，其实没什么意思。我给你从模型的解释讲，利用这个模型其实是非常适用的啊。接下来我们来讲讲衡量我们职业判断质量的一个标准，这个里面一共有5项标准，分别是准确性、意见一致性、决策一贯性、稳定性跟可辩护性。首先，我们来说准确性。我们先读一读相关的内容啊，说你的这个职业判断啊，它的职业判断结论与你特定的标准或者客观事实的一个相符程度，什么意思啊？这个地方对抗的其实是事实。给你举一个实物当中的例子啊，拿出你们的这份审计报告。审计报告里面有一个内容叫做三关键审计事项，对吧？关键审计事项里面第一项叫做应收账款的坏账准备，是不是？有这个纸质版的，拿出这个纸质版的这个审计报告啊。第一项叫应收账款的一个坏账准备，这个是怎么做出来的？这个是注册会计师利用职业判断认为应收账款的坏账准备是审计过程当中的一个最重要的事项。但是如果说这家企业它的事实是什么？现收现付，人家没有应收账款，是不是？人都是现销的。人家不想赊账，没有应收账款这个问题，那你利用职业判断能说应收账款的坏账准备是我们审计过程当中最重要的事项吗？是不是对抗了实际情况啊？所以你的职业判断不能对抗事实，这个说的是准确性。一致性呢？一致性说的对抗的是同行，他说的是不同的职业判断主体针对于同一个职业判断问题所做出的判断彼此认同的程度，说的是其他的主块。能不能举个例子啊？比如说，针对于收入啊，收入到底是按时点进行确认，还是按照时段去进行确认？这个需要利用职业判断，对吗？这涉及到会计领域的一个问题。那这个时候，如果同行业的可比公司80%都是按照时段去进行确认的，而只有你按照时点去进行确认。那么你做出的职业判断就不具备什么意见的一致性，因为都是类似或者相同的一个业务，我们可以把它假定为什么？针对于同一个职业判断问题，那不同的注块啊，他们做出的意见认同程度是否一致？所以意见一致性对抗的是同行，你做出的职业判断不能违背同行，所以尽量呢，我们去参考什么？同行业可比公司的一些判断。第三个叫决策的一贯性，这个是指什么？注册会计师针对于同一个项目里面的不同判断问题，所做出判断问题之间是否符合应有的内在逻辑，它对抗的是逻辑。咱刚学完认定，对吗？我拿认定给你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注册会计师利用职业判断，认为收入。它的发生认定存在重大错报风险。那在这种情况下，我问你啊，
如果符合内在一致的逻辑的话，应收账款是什么认定存在重大错误风险？如果前提是一开始注会做了一个判断，说这家企业它的收入的发生认定存在重大错误风险，那对应的应收账款应该什么认定？你看你们都写出来了，存在认定，对吗？非常好。这个是符合内在的逻辑的，因为你确认收入的同时会确认相关的应收账款。如果你认为收入是假的，那对应的应收账款呢也是假的。但这个时候，如果你做出了一个相反的判断呢，你认为应收账款它的完整性认定存在重大错误风险，那这个时候它不符合内在的一个逻辑。谁内在的逻辑啊？有借必有贷，借贷必相等，对吗？那在这种情况下，你的职业判断不具有决策的一贯性。第四个叫做稳定性，他说的是同一个注会针对于相同的职业判断问题，在不同时点所做出的判断是否相同或者是类似。比如说啊，针对于韩正发函啊，我再给你写一个职业判断。我们的注册会计师要对于被审计单位的客户去发送相关的一个函证，比如说上午的时候，我们开了中介机构协调会，决定对于100%的客户都实施发函。开完会了，对吧？然后这个被审计单位管理层一看，你100%都要发函，那我就得去跟我的客户进行沟通，对吗？就你要知道有这么个函证这么一件事情了，那他很头疼。那这个时候中午怎么办？请我喝酒。喝酒完之后，下午注册会计师醒来之后，这个比例从100%进行函证调整成70%进行函证了。从时间维度上，上午你刚决定完，所有的客户都要进行函证，下午就可以改成70%需要进行函证。那你的这个时候，你的职业判断就不具有稳定性，所以稳定性对抗的是时间。最后呢，叫做可辩护性。我们做出的职业判断啊，要求能够证明自己的一个工作，就是你在做出职业判断的时候，你要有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做支撑。它对抗的其实是证据，发现了吗？那么我们提高可辩护性的一个方式，其实就是完善我们的证据。有些同学没有做过实务啊，他可能粗浅的理解为咱们的审计工作底稿里面相关的信息都有哪些呀？其实就是合同，还有发票，包括了什么函证。具体的，你收集过来的这些内外部的文件，是不是有同学这么认为啊？其实并不是，咱们的审计工作底稿里面，除了这些客观的文件之外，还涉及到一些，比如说，针对于这个职业判断问题，它问题和目标的一个描述。就这个问题到底是什么，你要写清楚了。第二个呢，还要去写明解决我们职业判断相关问题的思路、思考过程啊，你也要去写。第四个，说得出的结论以及得出结论的理由，为什么要按照时段去确认收入，不是按照时点呢？你要给出最终的结论，同时呢，你还要去说明相关的理由。最后一个，这个最不好理解啊，说就决策的结论与被审计单位进行沟通，它的方式跟时间。所以你会发现啊，咱们的审计工作底稿啊，它不是简单的文件的归集啊。你不要觉得这个审计工作底稿全都是客观的文件，因为有些同学从事过实务，他觉得你把这些发票啊、合同啊、函证啊这些外部来源客观的这些文件放进底稿里就行了，这个叫外部客观的文件。但是啊，其实为了能够提高你职业判断的可辩护性，你还要把你思考的过程，就是主动去写的这些内容，叫主动的撰写，也要体现在你审计的工作底稿里，OK 吗？这个跟很多同学的理解是不一样的。那么针对于这个具体的问题描述啊、相关的思路啊、最终的决策呀，还有甚至沟通的方式跟时间，这形式上合规，对吗？我确实做了这件事情，我要把具体召开会议的方式，还有具体的时间也给你记录下来。这样的话，就能够提高我最终，比如说利用职业判断，认为你按照时段去确认收入，这个是合理的职业判断，可以提高我这个职业判断的可辩护性。OK 了吗？那总结一下啊，
针对于衡量职业判断的标准，大家跟我一起总结，一共有5条标准，叫做准确一致。还有呢，一贯稳定。最后是可辩护。准确性对抗的是事实。你做出的职业判断要跟事实情况相符。一致性对抗的是同行。你做出的职业判断应该和大多数的注册会计师的判断应当是一致的。一贯性对抗的是逻辑，针对于同一个项目，不同职业判断之间应当存在内在的逻辑。稳定性对抗的是时间，你不能朝令夕改，你做出的职业判断在时间维度上要稳定。最后，可辩护性对抗的是证据。什么叫做高质量的职业判断？就是能做到准确一致、一贯稳定、可辩护。你做出的职业判断可以对抗得起事实，可以对抗得起同行，可以对抗得起逻辑，可以对抗得起时间，可以对抗起证据。OK 哈，记住啊，这几个内容衡量我们职业判断相关的标准。我们来做一道题目，说下列有关于注册会计师合理运用职业判断的说法中错误的是。选项 A 说客户的接受与保持相关的决策，这个说的是初步业务活动里面的决策，涉不涉及到职业判断？涉及。遵守职业道德相关的决策，这说的是范围里面的道德，涉不涉及到职业判断？也涉及。以及与审计程序，这涉及到的审计领域相关的决策均涉及职业判断，这说法是正确的。选项 B 说，准确性或者意见一致性是指同一个注册会计师针对于同样的一个问题，在不同的时点做出的职业判断是否结论相同或者是相似。谁对抗时间？稳定性对抗的是时间。而准确性对抗的是事实，意见一致性对抗的是同行。选项 B 的说法是错误的。选项 C 说，在我们的审计工作底稿中做出适当的书面记录，可以提高我们职业判断的可辩护性啊。可辩护性对抗的是证据。选项 C 的说法也错了。选项 4D 说，衡量我们职业判断的质量的时候，注册会计师应当去考虑做出的职业判断是否能够有效降低重大错报风险。这个没学过，对吧？你告诉我，4D 的说法是正确还是错误的？注册会计师做出的职业判断是万能的吗？它能够去降低被审计单位的重大错报风险吗？它其实是不能的。那么具体为什么不能呢？我们带着这个问题学习第五节审计风险。那我们来休息10分钟啊，10分钟过后来给大家去讲非常重要的第五节审计风险。